Hello，今天我们又来吃宵夜了，火鸡面还有纯小龙虾。再来一个火鸡翅。这是火鸡翅。肉质有点像鸡腿肉。你们有吃过这么大的鸡翅吗？哇，太过瘾了。我的关节都很入味，焖了1个多小时。鸡翅今天等会再来啃。现在小龙虾真的好肥哦。小龙虾的灌汤包，自己做的。我真是个心灵手巧的女孩子。你们吃夏天的第一顿小龙虾了吗？听说夏夜和小龙虾更配哦。这已经是我的第2顿小龙虾了，太幸福了。小龙虾和火鸡面绝搭，一口小龙虾一口面，太舒服了。这个是真的大波龙，看着那么大一个哦，你看剥出来肉才这么一点点，但是肉质真的很紧实。肉质没有掩盖猪虾的鲜甜。这个是我们小哥给我开的波龙钱，开的真的太好了，所以一定要奖励一下我们小哥一串小龙虾，来吧！谢谢。开的太好了，祝大家越来越有钱。哇，来，还有一个钳子，看，很好就开了。哎呀，开始我的嗦面时间。这火鸡面我都不舍得一口吃完。
太好吃了。下次想看我吃什么，评论区告诉我吧。好了。